生活翻番，情绪很少。别愁眉苦脸，要学会自找快乐。日子忙碌，凡事很多，别自寻烦恼，要懂得愉悦心情。快乐能带走心上的郁闷，快乐能让自己充满自信。2019年，做个快乐的人。生活总会有失意愿违，不要去计较一些得失。人生总有缺失和遗憾，不要去纠结一些结局。自怨自艾，人不会轻松。斤斤计较，心不会快乐。遇到难事，笑一笑，自己想办法挺过去。心上负累，乐一乐，许多的事就能释怀。看开，向开，心会宽广。放开，避开，人不忧愁。2019年，做个快乐的人。人心总有你算不到的阴险，情感总有你想不到的背叛。伤过心的情，让人心寒；负过心的爱，让人决绝。别去久久徘徊，别让心辛苦，走出来，世界更美好。看透了，一切不重要。快乐的人总会好运眷顾，快乐的人总会幸福相随。2019年，做个快乐的人。人生苦短，过一天算一天，该笑就笑，该玩就玩，心情重要，开心一天每一天。该放的放，该忘的忘，少纠结，把自己的事做好，少计较，把人际关系处好。快乐的人心胸宽广，能忍能让，能容能放。2019年，做个快乐的人。把旧事翻篇，把好事记牢，不为小事情而苦恼，人开心烦恼逃。不为无情的人而拖累，心情顺人就顺。笑得美美的，做得好好的，一生就无怨无悔。看得透彻，过得充实，人生就快乐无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了。